无论路途有几无论路途有几遥远，人生有几多嘅挑战，有多我哋都好乐意成为你嘅同路人。我哋都好乐意成为你嘅同路人。恩与同恩与同路人。好多谢你收听恩与同路人，而今日在恩与路上，除了有嘉嘉之外，还有这一位公认为美貌与智慧并重的香港小姐张玛丽。自那天从投入在这天地，云雾散尽雨乱飞，从未了在世间可以会是极有趣味，为我缘起生的你，后来完全是没有尽期，令世上增添生气，心里始终知道，如没有你，前来没法驱走泪和悲。因我碰着是你，心里爱着是你，愿我这生创造美丽传奇，心里永远念记，找到盼望成美，我爱念每天燃起，一生之中只得一个你，会叫我充满朝气，世界幻变，心却永远属你，我愿献出衷心赞美。不过讲真，当嘉嘉认识了张玛丽 Mary 之后，我就发觉她不单止美貌与智慧并重，还有她对所信的上帝，她对生命拥有百分百的信心、盼望和加倍的爱心去看待这个世界，看待自己，看待别人。自那天从未远共你分离，求伴百万个世纪，从燃亮着理想，失意挫败尽都不记。 Mary 张玛丽她说，她的人生就是充满着奇妙的恩典，而在她的写作当中，她说生命是一种历练，越是经历就越是美丽。心里始终相信，长夜中降临亦会好再见神气。张玛丽一位充满着艺术气息，加上温文尔雅、落落大方的谈吐和举止，没人会估计到张玛丽背后的故事。我爱念每天燃起，一生之中只得一个你，会让我充满朝气，世界幻变，心却永远属你，我愿献出衷心赞美。张玛丽去形容她自己的过去是由一无所有到今日一无所缺，她成日都会以感恩的心去感谢她所信的上帝赐给她的一切一切，她是充满着喜乐，充满着满足的。我碰着是你，心里爱着是你，愿我这生创造美丽传奇，心里永远念记，找到盼望是美，我爱念每天燃起，一生之中只得一个你，会叫我充满朝气，世界幻变，心却永远属你，我愿献出衷心赞美。而今日恩与路上一连两集，张玛丽就会同我哋揭开佢一页一页嘅美丽传奇。张玛丽佢喺1975年参选香港小姐而获得冠军，后来亦都被获选为香港十大杰出青年嘅荣誉。而自小已经对艺术好似画画、唱歌有浓厚的兴趣的张玛丽，就更加曾经在香港大学及香港的中文大学修读艺术，毕业在香港的理工大学工商管理系。添这些的得到可以说是 Mary 自己凭着坚稳的毅力和加上她比别人加倍的努力而成，
不过 Mary 姐咧，佢就不断喺度讲，佢话呢啲系上帝俾佢嘅礼物。响80年代 ，Mary 张玛丽更加去过世界各地，用相机拍低到处所留下嘅足迹。佢希望将人生嘅真善美、信望爱带到每一个人嘅心目中，同人分享嗰份真同埋上帝嘅爱。而一阵间嘅倾谈过程之中咧，除咗嘉嘉之外咧，亦都有我哋恩语之声电视部嘅经理 Stephen 胡思翰啊，佢都好想藉呢个机会同 Mary 倾下偈话。恩语从天降，滋润同路人。恩语，恩语同路人，同路人，同路人。Mary 张玛丽佢时常怀住感恩嘅心去感谢上帝，让佢揾翻自己，对人生系充满感恩同盼望嘅确据。而家嘅张玛丽拥有自己嘅事业，系专注喺市场推广及国际礼仪训练嘅方面。佢亦都有自己嘅画展，自己嘅艺术作品，系属于张玛丽自己嘅艺术世界。佢有自己嘅家庭，自己嘅仔女，有自己嘅理想，亦都有自己嘅人生使命。究竟张玛丽点样先至可以拥有呢啲一切一切呢？就由佢细细个被遗弃开始讲起啦。我系大约六岁几，一路到八岁九岁前，喺香港嘅街头嗰度个街童。咁好感恩，我有机会入咗一个慈善机构叫做保良局。咁保良局里面住嗰啲小朋友呢，都系一系就无父无母啦，一系就系爸爸妈妈犯咗事咯，譬如吸毒啊，或者系坐监啊咁样，咁先至要摆入里面等保良局照顾。入咗保良局之后，其实生活好好㗎，即系冇咩特别，有书读啊，有饭食啊，唔同以前咁真系要喺门口度望住啲餐厅老板等佢俾碟饭你啊，俾杯水你饮嗰种咁嘅日子。但系总有难过嘅时候，譬如自己病，你知小朋友病都系鍾意嗲下妈咪啊，搵人抱下，咁当然冇啦。各时各节，春节冇利是啦，母亲节嗰阵时候，父亲节嗰阵时候，经常都唔知咩叫爸爸妈妈啦。咁好多时半夜瞓醒，枕头都系湿嘅，即系都系喊紧醒嘅咁。咁所以我真系好感恩，唔知点解我会识得跪喺窗门度祈祷。我好细个就已经跪喺窗门度祈祷，咁跪喺窗门度就通常合埋手仔，唔识讲话咩奉主耶稣基督名求，唔识嘅，又唔识讲阿门，但系总系觉得上天又系一个好大嘅力量，一个好锡我嘅，好似爸爸咁嘅形象嘅神，系会听晒接晒我呢啲嘢，咁就一个包袱掟咗上去，咁我就瞓得好好。好快中学毕咗业，咁就出嚟做事。喺领事馆做咗一年几，我就去选香港小姐。选完香港小姐之后，发觉到原来一路自己年纪一路大吓，就好容易觉得成日都好似要我哋英文叫 live up to 其他人嘅 expectation， 即系话成日做嘅嘢都希望唔令对方失望。原来好攰噶，原来好攰嘅，即系年年一奏起个香港小姐音乐，因为我七五年选。咁所以后来真係睇返圣经里面係好感恩。喺神嘅角里面，我哋每个都係好矜贵嘅儿女。每个都好 unique， 好独特。每个都可以好靓。同埋你知香港小姐嘅口号呢，就係美貌与智慧嘛。咁讲真，美貌点样讲都好，始终我哋都会冇嘅。但係智慧呢，真係由认识耶和华开始，就是、智慧嘅开端。咁我可以好大胆喺度同大家讲，就係、是、我几有智慧嘅。家家都觉得 Mary 张玛丽答得好有智慧，不愧为港姐之中的港姐。我没夸大的，是真的。你有没有留意呢？但凡呢当选之后的香港小姐呢，都有很多机会出席某一些宴会啊，还有场合呢，她的见报率呢都很高的。但是讲回当年呢，张玛丽她不但呢就没说要频频见报啊，反而呢她就开拓了她人生方向新的一页。好似佢继续努力去完成佢嘅大学啦，以及致力社会嘅公益，以至到后来获得十大杰出青年嘅殊荣添。讲到呢一度咧，我哋嘅同事 Stephen 咧都想问一下 Mary 话，其实你选港姐咧，系对香港人一个最深刻嘅印象。当时其实你点样去会谂到选港姐咧？系咪望镜嘅话啊？我都几靓，不如攞翻啲自信各方面，一定系有啲咩机缘巧合令到你自己去选港姐呢？
嗱，当时我喺领事馆度做紧嘢嘅，其实嗰份工几好噶，仲有少少可以同大家分享。其实我本来唔系想入领事馆做，由细到大我好中意做艺术家嘅，即系我觉得好有型嘅画画。咁我同埋好多难过嘅时候，除咗祈祷咧，我系中意画画嘅，所以细细个就已经画嘅。咁我记得我中学毕业之后咧，就好中意做空中小姐嘅。好中意做空中小姐，因为觉得啊几好，免费周围飞嚟飞去，可以放眼世界，自己又穷到窿，冇钱去玩噶，最远都去到澳门。咁我记得咧嗰阵时就写咗啲信去航空公司，就想做空中小姐，好恳切地祈祷，真系好恳切地祈祷，同神讲，我嗰阵时只系打游击式咁去教会嘅啫，我未洗礼，乜都未。点知我去见完两间航空公司都唔请我，嗰阵时我后生卅几年。识广东话，识英文，识少少日文，识普通话，但系竟然都唔请。咁我自己嗰时好恨嘅，即系觉得哇，有冇神噶？你明啊？即系觉得冇神噶咁，咁直接入咗领事馆做。咁我而家睇翻就觉得啊，圣经我讲得好，生有时，死有时，栽种有时，拔出有时。我哋求得唔得当嘛？神个计划都唔系咁样。我而家就明，我当时唔明。咁啊，答翻正话你个问题，算香港小姐。我领事馆做嗰阵时候咧，好啦，咁去成班即系 window shopping， 因为我冇钱，好穷啊。咁就去到铜锣湾，就见到有一间咩中心咁样啦，就俾啲单张俾啲人去选港姐。咁又唔知系乜嚟，因为嗰阵时咧连电视机都冇嘅，我冇钱嘅，净系听收音机嘅啫。咁我啊咁样啊，咁啊齐齐有啲课程几好咁样，咁就去报课程，当佢系报课程又唔使钱，三个月嘅课程，放咗工之后1、3、5就去上堂。咁我覺得幾好啊，學下儀態啊，學下美容啊，學下即係啲我哋應該識嘅應對啊咁樣。我覺得幾好喎，咁我就參加咗個香港小姐課程。咁講真，我諗每一個女士都覺得自己靚嘅，冇人會覺得自己唔靚嘅。咁去嗰陣時候，我只係抱住一個心就話冇啊，經歷下咯。咁但係選完香港小姐之後，我發覺到，原來開咗好多門。咁而开咗呢啲门系令我个人更加成熟同埋成长。咁我好明白，尤其是而家我自己做嘅工作系做一啲国际礼仪啊、专业形象啊呢啲工作嘅时候，我更加明白当时神系点样去计划，即系等于一个爸爸妈妈点样去栽培自己嘅细蚊仔，去有呢一个能力同天分。去做，所以而家我自己喺大中华区啦，中国大陆啊、台湾啊，或者系新加坡啊、马来西亚啲地方教书啊、香港啊咁样之外咧，每一次我教书嘅时候，其实我嘅课程里边都有好多圣经喺里边嘅，因为我相信真系好嘅礼仪，好多人就话美貌与智慧咁，我觉得美貌其实你真系用心啲咁多，十八无丑妇，但系智慧呢样嘢就唔系咁简单，真系系要。好多好多神的恩典里面才会有，即是认识我才有。唯有你是蒙拣选，是君尊的祭司，愿你今天立起心志，作主喜悦的事。唯有你是蒙拣选，是君尊的祭司，是天上父亲的恩赐。有了信心，又有得幸，做个属灵人，遵守神教训。愿你得恩主分派，结更多果子，没有律法可禁止，全力信望爱合意，全力向平安冲刺。愿你得恩主拖带，按救主心意，成为圣洁无有瑕疵，令这拣选坚定不移，彰显神旨意。一路听阿 Mary 张玛丽嘅分享咧，即系觉得佢好坦诚，亦都好谦卑。佢话而家佢能够咧有咁嘅成就咧，让佢更加明白，当时神让佢当选到香港小姐，原来已经有神嘅计划，亦都预备咗今日。所以佢确信认识耶和华先至系智慧嘅开端。是天上父亲的恩赐，信心又有得幸，做个属灵人，遵守神教训。
有没有将这些美名放在自己的身上，好像同这个世界背道而驰。人很喜欢吹嘘自己，将自己放到很大，但是张玛丽她反而将一切的荣耀，一切的智慧，都是回返去认识这位耶和华。咁一阵间，张玛丽会同我哋讲下，佢响细个就已经被父母遗弃，直到佢懂性之后，佢有冇恨过佢嘅父母咧？响佢心目中，佢所想嘅母亲又系点样嘅咧？佢想唔想见翻佢嘅父母咧？当真系见到之后，张玛丽佢又点样去面对咧？愿你得恩主分派，结更多果子，没有律法可禁止，传递信望爱合意，全力向标杆冲刺。愿你得恩主拖带，按救主心意，成为圣洁无有瑕疵，令这拣选坚定不移，彰显神旨意。上帝听祷告，恩语听倾诉。心情信箱的电邮地址是 lifecare@sobem.org。今日在恩语路上，除了有嘉嘉何嘉丽之外，亦都有我们电视部的同事 Stephen 胡思翰，同埋同我们一起散步的这位嘉宾。他具有上天赐给他兼有内在和外在的美丽，亦都有从上帝及圣经之中所领受得到的智慧。他就是张玛丽。刚才 Mary 跟我们讲过，他的童年在八九岁开始由一个街童以至去到保良局被收养，先至说两餐一宿再不会担心。而到了后来，他凭着上天给他得天独厚的条件，再加上他坚毅努力的决心，后来被获选香港小姐，以及得到十大杰出青年的殊荣。他说这些所有所有都是上帝给他丰富的预备和恩典。讲回转头，一个几岁的小朋友就要面对无家可归，无父无母，没有亲人在身边照顾他呵护他，在缺乏亲情没有安全感的环境成长底下，张玛丽她当时有没有恨过她的父母呢？她又想不想见回他们呢？她对父母的感觉又是怎样呢？那张玛丽 Mary 自己的感受又是怎样呢？在这一方面，我们的同事 Stephen 都很想问一下 Mary。 想问回去先前，即是你以前是做街童的时候，你记不记得那些日子？其实想问一问，有没有怨气呢？有没有怨过呢？如果你讲回在街童的日子里面，我觉得看回头知道惨，当时不知道，但入了保良局的时候呢，就很憎我妈咪的。可能因为觉得为什么爸爸妈妈会这样的呢？即是有些特别的日子的时候，我对我妈妈的感情是三段。第一段就是很憎她，即是一讲起这样都不对，费事听费事听不讲。咁跟住到我选完香港小姐之后呢，生活改善咗，识嘅朋友多咗，咁好阿 Q 精神，即係就觉得冇媽媽仲好啦，唔使有人管住，係咪咁好个女都唔爱，好阿 Q 㗎，即係諗嘢呢係成日觉得冇所谓。但係好得意，我就喺保良局嘅日子嘅时候呢，就有一个 auntie， 一个女士，耐唔耐呢就寄一幅卡俾我，里面呢就係寫你要俾心机读书啊，冇放弃自己啊，咁样。一路就同佢通信嘅，我好似笔友咁样嘅。咁但呢个 auntie 我又唔知系边个嚟嘅，住喺美国 LA。咁到我去中美洲选美翻嚟，咁本来应该就咁翻香港，但个个女仔都去玩。咁我我都冇人冇物嘅，净系识一千零一个呢个人啦。咁我就试下喺中美洲攞个visa， 咁就竟然批俾我一个未婚女仔，冇积蓄，冇任何嘅即系证明我系唔会留喺美国嘅，但都俾咗我三个月。我飞咗过去呢个阿姨屋企，呢个 auntie 咧后来俾好多相我睇，其中一啲相咧系我喺度嘅，然之后有个女人抱住我，咁我问佢呢个边个，佢话系佢家姐。
是我妈妈，咁佢就俾咗几张相我。咁我第二个阶段同我妈妈系点咧？就系、是、选完香港小姐之后，一路至到我自己洗礼86年嘅时候做咗基督徒，真系透过神嘅爱，当我自己照顾自己嘅小朋友，我仔翻幼稚园，摆低佢喺灵粮堂幼稚园嘅时候，自己坐喺个车度，我喊足3个钟，因为好惊个小朋友咧死啦，个肥仔喺个千秋度会唔会被人啲撞咗去边噶？爬上个垂滑梯度会唔会被人拱咗落嚟啊？哇，嗰度都成700尺噶喎，咁即系好多妈妈对细蚊仔嗰种惊啊、怕啊、保护啊，即系任何呢啲画面系咁不断出现，但系又唔可以入去里边请翻个仔出嚟，即系觉得原来要放手、啊。到到细蚊仔再去外国读书嗰阵时候，就觉得哇，直情真系完全无助到晕低。咁好啦，到到夜晚细蚊仔瞓觉，我帮佢冚被啊，喺门口等放学。我慢慢信咗住之后，我就开始帮我妈咪祈祷，我一路帮佢祈祷。我话哇，我妈妈嗰啲日子真系好难过。我唔理佢有几多细蚊仔，到你夜阑人静嘅时候，你都会希望睇到个小朋友翻嚟等门，等到2点5点，就算你30岁阿妈都等嘅，系咪？唔好讲阿 B B。咁我妈咪一定系好困难，同埋可能真系连照顾自己嘅机会或者能力都冇，佢先会抌晒我哋出去咯。咁我开始帮佢祈祷。咁我同神讲，我话神啊，我话你可唔可以将呢个信息话俾我妈妈听？如果佢仲健在，或者就算佢已经喺边一度都好，话俾佢听，佢个女而家唔再嬲佢，唔恨佢，我好爱佢。佢有个孙，有个孙仔，有个孙女。我呢个女唔单止原谅佢，而且系好希望真系将来有一日见到佢。朝晚尽梦爱，未有怨过身心疲累，忧与泪没计较，内心教养又像春晖，献情你的爱，年月里从未有半点减倦。是这爱让我不怕风和浪，是这爱赐我力量向前闯，是这爱赐我信念往高飞，在冬天夜里也都感温暖，在恶恶寒冷里也可得安慰，是你的爱勉励我前行，在我心中永闪照。真系奇妙到我几年前揾翻佢，我揾到我妈咪，我妈咪87岁，而家87岁，我哋可以大家一齐第一次见面嘅时候，真系你眼望我眼，即系呢个女人系离开我几十年，但系又咁近嘅，咁于是乎我就捉住佢嘅手，尝试下帮佢祈祷借饭，即系我基督徒食饭咧，就觉得系感恩有饭食，真系唔系咁简单。捉住佢手祈祷，我唔知佢抗唔抗拒，我唔知道佢会点。咁当我讲完晒之后，最尾就话奉主耶稣基督名求，佢同我一齐阿门咁。咁我望住佢，咁佢望住我，我哋真系完全冇讲到话，诶，点解你当时抌咗我啊？点解你会咁样？点解咩嘢都冇？大家就真系用爱去包容。你都一直都冇问佢点解，其实到而家你都唔知道，亦都唔紧要啦，系咪？我觉得一啲都唔重要。而是我觉得最感恩的就是我妈妈信了主，她洗了礼了，原来无论我们多爱自己的仔女，无论你几疼你爸爸妈妈，你有多少物业，多少钱，赢多少奖，我们什么都带不走，到我们离世的时候，你什么几深爱的东西都要摆下。我很开心就是，即神虽然不是有很多时间给我们在前面，因为我妈妈都87岁，我都不年轻了，但是我们相信有永生，我们相信有盼望，那个确据就是我将来在天家总会见到我妈咪。所以我经常都跟朋友说，我说真是她最锡你的，你的仔女最锡你，你的妈妈最锡你，就是带你去接受耶稣基督的爱。
不怕风和浪，是这爱赐我力量向前闯，是这爱赐我信念往高飞。在冬天夜里也都感温暖，在恶浪下浪里也可得安慰，是你的爱勉励我向前行，在我心中永闪照。恩雨同天国，恩雨同滋润同路人，滋润同路人，恩雨同路人，恩雨同路人。多谢你继续收听恩语同路人，而今日恩语路上咧，就有我哋呢一位人靓声甜，亦都充满住艺术气质同才华兼备嘅张玛丽。迷途路中偶遇你，你用你手捉紧我，领我到那安歇地方。几许风雨再没有一点彷徨，让我人生得方向。在这里家家也都再一次多谢张玛丽，她在忙碌之中仍然抽时间和我们一起散步。现在的 Mary 张玛丽就真的挺忙的，因为她拥有一间国际公关及市场推广的公司，而任职董事总经理。她也都有自己的创作展品和艺术作品。而 Mary 咁多年亦都致力于社会服务啦，周围去探访同埋培训嘅工作，亦都不时出到去唔同嘅地方传扬福音，同人分享神嘅爱。而而家嘅张玛丽就更加响香港咧就做埋电台节目啊，亦都深得好多外界嘅听众支持嘅。而今日 Mary 就同我哋好坦诚去分享佢过往一生充满住奇妙恩典嘅美丽传奇。用我口向世间宣告，你大爱如海半生，慈爱的主，你永不改变，愿为你发光发热，颂赞主，你永不改变，你为我承担苦楚，愿众赞声每天高唱，你伴我走过前行，一生不枉过。在之前同 Mary 张玛丽倾谈里面，她曾经提过她细个的时候每当睡不着夜难人静，她都会向着窗祈祷。细细个的佢已经相信这个世界是有神，一个看顾住佢的上帝。那 Mary 又是几时真正认识这位造物主，这位赐下恩典满有慈爱的上帝呢？我是很渐进式的，由细细个祈祷，中学的时候跟人回教会，很喜欢听一些诗歌，很喜欢听一些道理，有时听得入，有时听不入。好啦，到慢慢大啲大啲，我结婚80年嗰阵时喺教堂，我都未洗礼，我只不过系即系礼拜日就去教堂嘅一啲基督徒。到86年，我女女系84年出世，咁我开始觉得，我要洗礼啦，我要感谢呢个神，我真系由瞓街一个街童，到我而家有家，感觉到爱，我觉得系好多嘅恩典，真系神嘅恩典够用，咁我就去洗礼。但我洗礼之后呢，我冇将自己嘅生命交俾神嘅。我仍然自己做自己 boss。我仍然都觉得我要做好，我做得好呢就会得到称赞㗎啦。我做得好咁就大家都会欣赏㗎啦。係直至到我88年去非洲，我入咗一个教会。那个教会呢就门口写住一个好 primitive 直情係完全破烂冇凳坐，大家坐地下嘅一个泥造嘅小小嘅屋。咁然之后一个木门，门口写住 African Inland Church， 系一个非洲教会。你以恩典感
甜，怜悯败坏如我。昨天最终失信，此刻有你赎回，闲眼今后得见。推门入去之后，我见到嗰啲人冇鞋着，真系好基本生活上边嘅嘢都不足，有啲仲喺度饥饿嘅，但攞住本圣经出嚟，系好喜悦咁喺度唱，我就喺度跟住流泪。咁坐喺度嗰阵时话，点解我嚟自一个大都会，开水喉有水，要食饭有饭食，点解我冇佢呢种嘅恩悦嘅？即系 what is missing？ 究竟乜嘢欠缺咗咧？咁我带住好多问号，我去到啲好穷嘅村落，我见到好真嘅亲情，我见到缺乏里边嘅关怀，我见到贫穷里边嘅尊严，我开始睇到。为什么我们大都市的人为一层楼又卖自己，即是笑贫不笑娼，很多这些东西，即是我平衡不到，我自己就开始觉得哇，我是没有好好地去看我的信仰，我生命未正常完全改变。于是乎我就回香港好好地去真的看圣经，真的好好地去认识我的天父 是究竟想我怎样，我 click 咯，突然间有一天我明白信仰不是这样。其义恩典何等宝贵与甘甜，像玛利经历过由冇爱以至被爱，由冇家以至而家拥有幸福嘅家庭。佢所经历过往嘅一切一切，佢知道系神喺佢身上奇妙嘅恩典。头先 Mary 就话，佢终于知道原来信仰唔系咁嘅。咁究竟信仰系啲乜嘢？佢所信嘅上帝又是一位怎样的神呢？我仍然要翻返去圣经里面，我觉得第一样嘢就是神爱世人，神爱世人的意思就是说他不理你是哪个，他爱晒全世界的人。我想这样嘢是一个很伟大的精神来的，但要学习的。另外还有一样嘢就是我仍然相信那句爱不自胜，不是你做了一些很好的事啊，好像啊我就奖励你了那种，是你真的不可爱的时候都不离不弃，给机会你去改，给机会你去成长，耐心地等待，就好似一个爸爸就等个浪子返嚟一样。我睇嘅爱系咁。神轻说世界爱没长久，哪里会有爱无尽头？尘俗的爱只在乎曾拥有，一刻灿烂便要走，而我却确信爱是恒久。另外我睇嘅爱系无条件嘅爱，即系我真系好得意，我每次讲个十字救恩我会喊嘅。如果你唔明嘅，你可能唔明我喺度讲乜嘢。即系我记得我自己去到以色列行苦路，我行到第三站我已经忍唔住。即系你谂下，作为一个妈妈睇住自己个仔孭住个十字架，唔系因为佢有罪。是因为我们世人有罪，
然之后孭个十字架行十四站上去，然之后被钉。哇，那个感觉你自己觉得是，你因为佢几爱你，你真的要自己去感觉的。我做妈咪我好知道。咁所以我自己觉得就话，真正的爱是呢几样嘢，就是无条件的爱，完全接纳的爱，永不自私的爱。要将一切尽献于我主的手，我已决定今生再没所求，唯望得主称赞已足够。即系好多朋友都话佢啊，点解你可以接受你呢个妈咪？我话圣经讲噶，你活喺基督里边，你就系一个新造嘅人，旧事已过，一切都变成新嘅。我哋好多时都想原谅一个人，我哋好想接受一个人，接纳一个人。但系圣经讲得好清楚，佢话立志为善由得我，行出来由不得我，就系因为我哋好多嘅罪性，我哋好多嘅小气。你睇翻哥林多前书十三章，真系好精彩。佢话爱系恒久忍耐，又有恩慈，一路落到去最尾，爱系永不止息。即系唔系呢个人可爱嗰阵时候，我哋先爱佢，系我哋最唔可爱嗰阵时候，我瞓街嘅时候，神扶起我，一路咁多年，佢话照顾孤儿寡妇，全部实现嘅。咁我自己睇翻我妈咪，我自己觉得神系好恩待佢，佢唔使带住好多嘅 guilt。即係好多嘅懊悔啊，好多嘅罪啊，好多嘅覺得自己不足嘅嘢走，亦都俾我可以真係睇到，我唔會帶住恨咯，我唔會帶住怨咯。咁我好感恩咯，見到我媽咪嗰陣時候，即係我覺得，我哋會好珍惜而家有嘅，但我哋有嗰個永生嘅盼望。無從解釋，不可説明的愛，千秋過後仍長存不朽。谁人受痛苦被悬挂在木头，自觉的爱尽见于自传的手，汗血在流反映爱没保留，持续不死的爱到万世不休，唯求奉上生命全归主所有，要将一切尽献于我主的手，我已决定今生再没所求，唯望得主称赞已足够。所以翻翻你家庭嗰度咧，你而家。有嗰两个细路仔，当你抱住两个细路仔睇住佢成长嘅时候，你昔日系冇父亲嘅手、妈妈嘅手拖住你，你嗰种嘅感觉系点啊？当你抚育你下一代嘅时候，我想睇你嗰种爱或恨交织嘅时候嘅呢个感觉系点样嘅？其实做妈妈好战兢嘅，因为我冇板睇嘅。如果睇就仲死，我爸爸妈妈系咁，咁所以系好似其他嘅爸爸妈妈咁咯，就见招拆招，见步行步。但系我成日都觉得小朋友，我哋做爸爸妈妈嘅最基本要俾一个安稳嘅家俾佢，唔好今日唔知听日事系嘛，即系同埋基本嘅爱啊、教育啊，俾佢有安全感啊，呢啲系起码爸爸妈妈要可以俾佢嘅嘢。咁我睇住啲小朋友成长嘅时候，我好开心就系、是。我其实在八岁以前没什么记忆的，可能个记忆是很伤痛又好，或者什么都好，我都不太知道。总之我八岁之前我不太记得的东西，即是我在未入保良局之前的东西。那我现在跟小朋友做生日会呢，我嗨过他的。即我整个开心到呢，好像我开生日会那样的。即是在那里原来养着那两个小朋友在那里培育他们的时候呢，跟他们玩啊这样。甚至他们游水都是他们游我才学游水的。咁我发觉到原来系填补翻我以前嗰啲空隙，即系原来一路带住佢嘅时候，我就好感恩我自己有机会做妈妈咯。即系如果唔系我嗰段日子就空白噶啦。咁好啦，一路带佢哋自己成长嘅时候，我就发觉到，原来我要学放手。我好少恨噶，我呢样我真系好感恩。我人生里边冇乜恨嘅，我只系好多时系对自己要求高咗啲，就系我惊自己做得不足。我勤力嘅人嚟嘅，咁所以嗰时我喺度带住自己的小朋友，我就觉得圣经讲嘅，带小孩子嚟到我的国里边，
因为天国都属于他们的。十蚊仔在那里在神的国里面教的道德观啊，无论行为一个样东西，就一世都不偏移。咁我就相信呢样嘢，所以我啲细蚊仔细细个就已经系翻教堂大嘅啦，系啊。咁喺个过程里边，圣经里边教咗我好多嘢啦，教咗我唔好净系挂住追名追利啊，唔好因为自己忙或者某啲嘢去搞坏咗即系自己同细蚊仔嘅关系啊。所以小朋友细嘅时候我冇翻工噶，我只系做下啲即系好客串性式嘅嘢咁样，咁全部细蚊仔我自己带嘅。即系自己车翻学，自己睇，我哋冇补习先生，我自己睇功课，咁所以有好多时间系我哋一齐可以相处。天上来的爱，它带来人类无限真善美。我觉得而家睇翻转头系好珍贵，因为圣经讲，有时我哋咧太过将个专注力去咗一啲所谓留唔低嘅嘢，即系你唔可以追得翻嚟嘅嘢，或者钱买唔到嘅嘢，就系爱，就系关系啊嘛。咁所以，我好感恩就系我好早睇到嗰段经文就话，人若赚得全世界，赔咗自己嘅生命有咩益处？人仲可以用乜嘢嚟换生命？如果你将生命嗰两个字改咗做一个关系，真系有时好唔值噶。因为我哋其实已经够噶啦，点解要将自己咁多可以同细蚊仔同家人相处嘅时间去做呢啲嘢呢？爱同关系系钱买唔到，系要用天上嚟嘅爱，用神同我哋嘅关系，用时间去建立。同家人的爱，同仔女的爱。在这里家家再一次多谢张玛丽今天和我们分享她人生之中经历神的爱，以神的爱去填补她生命中一切所欠缺的。而在下一次恩语路上，张玛丽会继续和我们一起散步，讲下她的艺术人生，也都会讲下她先生过身那段时间令到张玛丽更加反思人生价值的真意。下一次家家继续约定你，人与路上见啦！愿神赐福你，拜拜。赢过法国网球公开赛冠军的名将张德培他说，比赛有输有赢，人生有他一定会赢。 Life changes, Jesus' love however does not. 世事幻变，唯有耶稣的爱永不改变。想认识基督教的信仰，请打恩语生命热线416-788-3322和我们联络吧。上帝听祷告，恩语听倾诉，欢迎登入恩语的网上祈祷区，将你需要祈祷的事告诉我们，我们的生命关顾员会为你代祷。恩语的网址是 www.sobem.org， 请进入恩语生命热线。你想活在他雨天，一切
在他手。